夜里。
用星星画出你，你的恩典不诚心让我真实地见到你，在我的歌声里我用音符赞美你，你的美好是我今生颂扬的。亲爱耶稣，我感谢你来到这世界，给我盼望，给我一个永恒的家。亲爱天父，请神唤我回到他面前，不再流浪，我看到家的光。回到永恒爱的家，喜乐充满我的心，我不住赞美。回家，回家，回到永恒爱的家，天父张开爱的双臂，我一生属于他。谢你来到这世界，给我盼望，给我一个永恒的家。亲爱天父，请神唤我回到他面前，不再流浪，我看到家的光。回家，回我一生属于他。回家，回家，回
成为我一生属于他。Let us pray， 让我们一同的祷告，与我们一同的祷告。Lord, grant to us the Spirit to think and do always those things that are right, that we who cannot exist without you may by you be enabled to live according to your will. 主啊，我们如果没有你的恩佑，就不能生存。求你感动我们，使我们的思想、行为都合乎正道，也使我们的生活合乎你的旨意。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who lives and reigns with you and the Holy Spirit, one God, forever and ever. 借赖我们的主耶稣基督而求，圣子、圣父、圣灵，唯一上帝，一同永生，一同掌权，永世无尽。Amen. Let's confess our sins with confession prayer. 让我们一起用认罪文祷告，承认我们的罪。Merciful God, our Maker and our Judge, we have sinned against you in thought, word, and deed, and in what we have failed to do. We have not loved you with our whole heart. We have not loved our neighbors as ourselves. We repent and are sorry for all our sins.Father, forgive us, strengthen us to love and obey you in newness of life. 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Almighty God, who has promised forgiveness to all who turn to him in faith, pardon you and set you free from all your sins, strengthen you in all goodness, and keep you in eternal life.Through Jesus Christ, our Lord. Amen. We are the body of Christ. His Spirit is with us. 愿主的平安常与你们同在。也与你同在。平安。Peace. 平安。Let us pray. 让我们一同的祷告，与我们一同的祷告。We give thanks to God for having the privilege to serve Him, who is the Creator of heaven and earth. Thank God for giving us different gifts and abilities to humbly work with one another to build our spiritual home. Pray that God will accept our determination, and we need to determine for preparing our hearts to bear the fruit of the Holy Spirit.为着我们有荣幸可以侍奉创造天地的上帝而感恩，感谢上帝赐我们各有不同的恩赐和才干，使我们可以谦卑地彼此同工，去建立我们属灵的家。求上帝悦纳我们的立志，我们要决心预备好自己的心，去结出圣灵的果子。We pray that Australia has a strict policy to deal with the repeated outbreaks of the pandemic in various states. We pray for God's mercy be upon those selfish people who disregard others' lives, still holding protest under the lockdown restrictions, or only care for their political benefit gains. We pray for God's protection be upon the police, medical staff working at the COVID-19 testing centers, cleaners, and postmen so that they have a healthy mind and physical strength to work under the heavy workload. 求上帝保守我们澳洲有严谨的政策去处理各州反复爆发的疫情。求上帝怜悯那些自私不理他人的生命安全。多次在封城令下举行示威活动，或者只顾获取政治利益的人，
求上帝保守警察、医护人员，在检测疫情工作的人员、清洁工人和运送邮件的人，祝福他们有健康的精神和体力去应付繁重的工作。Pray for the athletes in the Tokyo Olympics to have good health. We give thanks for God that through the Olympics, we can put down our worries for a moment and cheer for the excellent performance of the athletes. 为在东京参加奥运的各国选手能有健康的身体而祷告，感谢上帝，透过奥运会让各国的人们能有一刻可以放下忧虑，为运动员的出色表现而喝彩。We pray for the efforts to deal with the COVID outbreak in China, USA, and UK. Pray that God helps them control the outbreak and that the governments do not just focus on economic growth and neglect the number of COVID cases and the casualties. 为中国、美国、英国处理疫情而代祷，求上帝帮助他们控制疫情再次爆发的情况，让他们的政府不要只偏重于经济，而令伤亡人数增加。We pray in the name of Jesus Christ. 我们的祷告奉主耶稣基督之名而求，阿门。Amen. Let's pray as Jesus has taught us. 让我们跟随耶稣教导我们的祷告一起祈祷。Our Father 天 in 天天 heaven, hallowed 愿你be 的 your 天天 name. Your kingdom come. Your will be done on earth as in heaven. Give us today our daily bread. Forgive us our sins, as we forgive those who sin against us. Lead us not into temptation, but deliver us from evil. For the kingdom, the power, and the glory are yours, now and forever. Amen. Master, who did sin? This man or his parents said he was born blind. Neither hath this man sinned nor his parents, but that the works of God should be made manifest in him. I must work the works of him that sent me while it is day. The night cometh when no man can work. As long as I am in the world, I am the light of the world.
Is this not he that sat and begged? This is he. No, he is like him. I am he. How were thine eyes opened? A man that is called Jesus made clay and anointed mine eyes and said unto me, go to the pool of Siloam and wash. And I went and washed, and I received sight. Where is he? I know not. How did you receive your sight? He put clay upon mine eyes, and I washed, and do see. This man is not of God, because he keepeth not the Sabbath day. How can a man that is a sinner do such miracles? What sayest thou of him? That he hath opened thine eyes? He is a prophet. Go bring his parents. Is this your son, who thou sayest was born blind? How then doth he now see? We know that this is our son, and that he was born blind. But by what means he now seeth, we know not. Or who hath opened his eyes, we know not. He is of age. Ask him. He shall speak for himself. Give God the praise. We know that this man Jesus is a sinner. Whether he be a sinner or no, I know not. One thing I know, that whereas I was blind, now I see. What did he to thee? How opened he thine eyes? I have told you already, and you did not hear. Wherefore would you hear it again? Will you also be his disciples? Thou art his disciple. We are Moses' disciples. We know that God spake unto Moses. As for this fellow, we know not from whence he is. Why, herein is a marvelous thing that you know not from whence he is. And yet he hath opened mine eyes. Now we know that God heareth not sinners. But if any man be a worshipper of God and doeth his will, him he heareth. Since the world began, was it not heard that any man opened the eyes of one that was born blind? If this man were not of God, he could do nothing. Thou wast altogether born in sin. And dost thou teach us? Dost thou believe on the Son of God? Who is he, Lord, that I might believe on him? Thou hast both seen him, and it is he that talketh with thee. Lord, I believe. A judgment I am come into this world that they which see not might see. And that they which see, might be made blind. Are we blind also? If ye were blind, ye should have no sin. But now ye say, we see. Therefore your sin remaineth. Today, I'm going to preach in Cantonese with English subtitle. 今天呢，我们会以广东话讲道，然后会有英文的字幕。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基督的名求。Amen. Amen. 上次 Victor 他在讲道的时候，他结论提出，我们作为上帝仆人，要好好预备好自己，按照上帝的话语去生活。那上个星期呢 ，Victor 的讲道里面呢就提出啊，我们作为上帝的仆人呢，要按照上帝的话语来好好的生活。他要我哋去到效法耶稣的榜样，向圣灵打开我哋嘅心。那我们要效法耶稣的榜样，然后也要向圣灵打开我们的心。所以喺我哋话俾人哋知耶稣嘅好消息之前呢，
通过了我们生活的方式，他都告诉人家，我们就是那个好消息了。所以啊，当我们向别人亲口说出耶稣是好消息之前呢，我们也要通过我们的生活方式活出来，去展示耶稣的确是个好消息。咁样喺教会里边嘅会友、教会里边嘅教友，佢哋就会去到行出，并且去忠心咁样做上帝嘅仆人。也随着就是越来越多教会的会友啊、成员啊挺身而出，去忠心的去做上帝的仆人的时候，教会就会越有活力，越会去到成长。我们的教会呢就会变得越有活力，然后呢去成长。同样的，在那段时就会更多人相信耶稣，灵性上去成长和装备好去侍奉，去传福音。这样子呢也会有更多的人呢去相信基督耶稣，然后更多的人在灵性上成长，装备好去侍奉，并且呢去传福音。我们都同时间看到上帝国去扩展去增长。我们同样也看到上帝啊，他的国度在扩张，在增长。所以今天来到我们新的一篇的讲道系列的时候，我们就讲及传福音。所以今天我们来到一个新的讲道系列的时候，我们是来讲传福音。其实传福音不是说特别要拣选一批特种部队训练好他们，等他们去传的。其实传福音不是说我们要挑选一批像特种部队的人，然后训练好他们去传的。其实当一个人他活得很贴地，很知道世界发生什么事的时候，他传的福音是更加容易让人家明白。其实一个人啊，如果他活得真实实在的话呢，他传福音呢是更加容易让别人明白。当我们每个人去接受了耶稣作为我们的救主的时候，其实我们是认同和接受了世人都犯了罪，需要耶稣的拯救。当我们接受耶稣啊成为我们救主和主的时候呢，我们就认同和接受一个想法，就是世人都犯了罪，需要耶稣的拯救。不单止明白了这个真理，同时间我们都接受了耶稣给我们的人生一个的规划。我们接受了这个真理，同时也接受了耶稣给我们的这个人生的计划。是一个什么的规划呢？就是我们要去跟我们周围的人去传福音。这个计划呢，就是我们啊，要向我们周围的人也要传福音。告诉人家耶稣怎样改变了我们的生命。告诉别人啊，耶稣怎样改变我们的生命。改变我们的价值观。怎样改变我们的价值观？改变了我们看事物的角度。怎样改变我们看事物的角度？这个就是传福音了。这就是传福音了。你说我觉得自己信了耶稣之后，我的生命好像看起来没什么太大的改变。你可能觉得自己信了耶稣之后，生命没有发生太大的改变。我的生命不像人家这样有一个好特别的故事去吸引人家，可能生命没有像别人一样一个非常特别的故事去吸引他人。又或者我不知道，我不喜欢将自己的一些不体面啊，好像生命很破损的去到告诉人家。或者呢，不是很喜欢把自己生命破碎的或者是不体面的方面告诉给别人听。我明白，但是如果你所分享的能够让人家不需要落地狱，难道这样你都不愿意做吗？但如果你的分享能让的听的人不用下地狱的话，你还会不愿意做吗？现在在电视上面或者在网络上面都有很多一些信主人，他们分享他们自己的见证。现在可能我们可以在电视上或者网络上看到很多别人分享的见证，可能你会觉得个见证要好像他们那么震撼才值得去分享。可能你会觉得呢，你的见证也要像那些人一样这么的震撼才可以去分享。但是最近有一位的牧师呢，他的分享是令我觉得很欣赏。但最近我听过一个牧师的分享，他是令我非常的欣赏。他说我在我以前所犯的错里面学了很多的功课。
那位牧师说啊，我在我以前犯的错误之中学到了很多功课。佢话：我好想将我呢啲犯错嘅经历同你分享，跟住你可以唔使行喺嗰啲冤枉路度。他是说啊，我很想把我这些犯错的经历跟你分享，好让你也不用走回这些冤枉的路。当我哋分享耶稣基督嘅好消息嘅时候，当我们分享耶稣基督的好消息的时候，就系讲到佢嚟到人世间去拯救我哋，就是说到啊，他来到人世间来拯救我们。为咗我哋嘅罪去死，并且死后复活，为了我们的罪去死，并且死后复活，让我哋可以享受永生嘅福乐。让我们可以享受永生的福乐。呢个就系耶稣嘅好消息啦。这就是耶稣基督的好消息啦。喺马太福音28章，耶稣吩咐佢门徒，即系信佢嘅人，要去使万民做佢嘅门徒，去传福音。是耶稣啊，在马太福音28章呢，是吩咐啊，信他的人呢，要去传福音，使万民做他的门徒。当时啲门徒好听话噶，佢哋照做咯。那时候门徒啊，真的非常听话，就照做了。而呢个亦都系耶稣俾我哋嘅吩咐，我哋亦都要同样去照做。而这个也是耶稣给我们的吩咐，所以我们也是要去照做。只要你系一个正常嘅人，你就会去到有好消息嘅时候，好想同人讲，让人哋咧都得到益处嘅。因为啊，只要你是正常的人呢，你听到一个好消息或者你有好消息，你都会很想跟别人分享，给别人益处。你会好想同人哋讲嘅，你会很想跟别人讲的。喺香港嘅街市嗰度，啲小贩咧就会讲：买嚟睇啦，买嚟拣啦。在香港那些市场那里呢，就那些小贩呢，就会大喊大叫说：“哎，过来看了，过来看了。”当你对自己嘅卖嘅嘢有信心咧，你系唔怕人哋行近去到睇去到拣嘅。当你啊，如果对自己卖的东西有信心的话，那你是不会怕别人过来看、过来拣选。上年疫情啱啱开始嘅时候，我自己都会啦，话俾人哋知边度有消毒手液卖啊，边度有口罩卖。而我自己呢，也是啊，比如说少年疫情的时候呢，我就会也想跟别人介绍分享哪里有比较好的洗手液卖啊，哪里有口罩卖这样子。呢啲系一啲好自然嘅嘢嘅，知道边度有你需要嘅嘢，咪同你讲咯。这是非常自然的，知道你可能需要什么，哪里有你需要的，我就会跟你讲。近排香港嘅情况唔系咁稳定，最近可能香港的情况不是特别稳定，多咗人移民嚟澳洲，多了人从香港移民来澳洲，所以社交媒体都多咗一啲移民嘅资讯。所以社交媒体上呢，也多了很多相关的移民资讯。但啱啱移民过嚟嘅人唔使行自己行过嘅冤枉路，让那些新来到的新移民不用再走一些可能曾经别人走过的冤枉路。正常噶，我哋会用唔同嘅渠道同人讲好消息，呢个系正常人会做嘅事。这是很正常的，人用不同的渠道向他人分享好消息，是很正常的事情。何况你记得耶稣唔单止系一个好消息，佢系最好嘅消息。何况耶稣不单只是一个普通的好消息，它是最好的消息。因为圣经话俾我哋知，上帝创造天地万物。因为圣经告诉我们啊，上帝创造天地万物。上帝创造你同埋我，上帝创造人类啊。上帝创造了你和我，上帝创造了人。佢创造完之后，佢话佢睇一切都系美好嘅。他在创造完之后，他说他看一切都为美好。但系世人即系人啊，犯咗罪，破坏咗我哋同上帝之间嘅关系。但人却后来犯了罪，破坏了人与上帝的关系。罪系有佢嘅代价要付嘅，每一个犯咗罪嘅人，佢都要死嘅，冇人可以幸免。我未见过冇死嘅人啊，人人都会死嘅，你都睇到，你知嘅。罪的工价就是死，没有人能幸免的。因为上帝爱世人，佢差遣耶稣嚟到呢个世间拯救我哋。但是呢，上帝爱世人，所以他差遣耶稣啊，来到世上拯救我们。
所以当我们接受耶稣是救恩的时候，我们跟上帝回复回那一个和好的关系。所以呢，当我们接受耶稣的救恩的时候呢，我们就和上帝啊恢复了和好的关系了。这个好消息呢，是好到让人觉得有没有这么大只蛤乸随街跳啊。这个好消息呢，就是好到啊，哎，让人觉得不可思议。我们将自己搞到和晒，我们呢就是可能把自己的生活搞得一团糟，但是这个慈爱圣洁和完美的天父，他不跟我们计较啊。但天父，这位慈爱圣洁的天父，完美的天父，不跟我们计较，他还差遣他的独生子来拯救我们，甚至呢差遣他的独生子来拯救我们。当我们接受这个救恩的时候，我们就能够得救了。而当我们接受这份救恩的时候，我们啊就能得救了。接受就可以得到了，接受就可以得到。我们很难用我们的头脑，用我们的常理去明白上帝对我们的爱的。我们很难用我们的常识，我们的头脑去完全明白上帝对我们的爱。因为我们在现在经历的爱，很多时候都是有条件的，有环境的因素的。因为我们人经历的爱可能都是有条件的，有很多环境因素。但上帝这个爱很直接，很简单。但上帝的爱却是非常的直接，简单。简单到我们很难去用我们的头脑去明白。简单到我们却很难用我们的头脑去弄懂。我们看得出这个的而且确是一个很好的消息，但我们却能看到这的确是个很好的消息。我们怎样可以将这个的好消息留给自己，不向人家讲呢？那我们怎么可以只是把这个好消息留给自己而不讲给别人听？最简单的方法就是跟人家讲我们亲身经历耶稣的事。所以啊，其实最简单的方法嘛，就是我们跟别人讲我们亲身经历耶稣的事情。去到这一步，我们又惊了，哎呀，我的见证不好，惊吸引不到人家信耶稣哦。但可能我们这时又突然害怕起，而我怕我的见证不够好，吸引不了别人来见耶稣。你不用惊的，你不是突然间变得不好的，你的亲友都知道你本身是不好的了。但其实你也不用害怕这么多了，你也不是突然变得不好，其实你是怎么样，你的亲戚朋友都知道的了。每个人信了耶稣呢，或多或少呢，都开始有些转变的。但每个人信了耶稣之后呢，或多或少都会发生改变。所以你不要期望自己一信了之后你就很圣洁很完美啦。但也不要就突然就是期望自己信了耶稣之后就变得非常圣洁完美。你这样一定到个标准这么高的时候，你真的到死那天你都达不到。一定就把标准定得这么高，可能到死啊都达不到。反而你看看，你说当我遇着烦躁不安的时候，我现在是有一种的平安的，是依靠耶稣有平安啊。反而你可以看一下一些地方，比如说你烦躁不安的时候，你现在依靠耶稣可能已经得着了平安，是你亲身的经历来的。而这的确就是你的亲身经历的话，有人很衰地对你的时候，你居然可以放低那一种的恨意，在心里面学习怎样仍然的对他是有善的呢？而或者又说，如果当有人很恶待你的时候，你又怎么可以放下对他的恶意，还是用善意去对待他呢？你以前去帮人的时候，是你一个很喜欢帮人的人，但是 你有时候帮人觉得不开心，因为人家好像不欣赏你所做的事。或者你可能比较喜欢帮人，但是你以前总会是帮完人之后不开心，因为别人不欣赏你的帮助。甚至可能那个人要求的是更多。甚至那个人要求更多。你甚至有些后悔的，我怎么帮他呢？所以你可能那时候以前会后悔，哎，我为什么要帮他？但你现在不是，你现在就算遇到同一个情况的时候，你的心都仍然可以安然的，因为你知道耶稣是悦纳喜悦你所行的善。
但你现在啊，却心中可以安然，因为你知道耶稣是悦纳、是喜悦你的事情。你以前追求成功，你得到你所要的东西的时候，但是你不开心，你开始有点挂虑啊，成功之后。而且可能以前呢，你比如说取得成功之后呢，你未必会非常开心，因为可能你又会产生一些挂虑。你好怕，如果我不继续成功，我会不会失去了现在得到的东西呢？你可能会害怕，如果我不继续成功下去，我会不会失去我现在所拥有的呢？你现在成功之后，你心里面有一种的感恩之情。但你现在刚取得成功之后，你现在心情都是一种感恩之情，少了忧虑，少了忧虑，因为你经历到上帝在你的生命里面他怎样祝福你，因为你经历到上帝怎样在你的生命里面祝福你。就是咯，亲友就是觉得 你好像有点不同，但又不知道你怎样可以做得到。这样子啊，你的亲友就会觉得哎，你的确会变得不同了，但他们又不是很清楚哎，你怎么会变成不同的呢？你可以很开心地跟他们说，就是我靠着耶稣做得到啊。然后你这时候就可以很开心地跟他们说，你是靠着耶稣而做到的。这个是生命的奇迹啊。这是一个生命的奇迹。更开心的是，他们听了之后，他们都很想要奇迹发生在他们自己的身上。而更令人开心的是啊，你的亲友朋友听到之后，他们也很会想自己也可以再有这种奇迹发生在生命之中。这个生命的奇迹发生在我们今天的经文里面，就是约翰福音的里面。而这种奇迹我们也可以看到今天的经文里面发生在约翰福音之中。在第九章，耶稣和他一班门徒遇到一个眼看不到东西，天生是盲的人。在约翰福音第九章里面呢，耶稣和他的门徒呢就遇到一个天生是瞎子。门徒就问耶稣，这个人他天生看不到东西，盲眼，是不是因为他犯了罪，还是他家人犯了罪导致这样呢？所以门徒就有问耶稣啊，这个人眼瞎是不是因为他犯了罪，或者他的家人犯了罪，所以他才眼瞎的呢？所以耶稣就跟他们说啊，并且是在当众的里面，这个盲眼的人都听到，就是这个人盲眼的原因是因为要在他身上显出上帝的作为。而耶稣啊就当众的讲，就是可能这个眼瞎的人也听到了，就是说这个人的眼瞎呢是因为啊上要在他身上显出上帝的作为。我知道你现在想着什么。我知道大家可能现在在想什么。你是为着这个天生眼盲的人呢去到愤愤不平。你是在为这个天生眼瞎的人心中愤愤不平啊。你又想上帝做乜要为咗显出自己嘅能力，令到呢个人天生就睇唔到嘢咧？你可能会说：上帝啊，为什么你为了要显出自己的作为，然后就让这个人天生就看不到东西啊？上帝，你咁样做，你觉唔觉得自己好自私、好残忍啊？上帝，你这样做会不会太自私？会不会很残忍？我谂咧，你可能有啲嘢误会咗啦。那如果你这样想，你可能就误会了。因为人所遇到的事不一定是上帝想我们这样去到面对，或者想我们的生命这样发生一些惨事的。因为啊，人所遇到的事情或者一些很惨的事情不是上帝所要我们遇到的。我们失业可能是因为经济环境，特别好像现在的疫情我们又在墨尔本第六次的去到封城了。我们比如说如果失业的话，可能是因为经济环境，比如说现在墨尔本的第六次封城影响了经济。是的，有些人下个礼拜可能真的公司跟他说话你不用上班了。可能有些人就会下个星期公司就跟他说你不用再继续上班了。婚姻失败可能是因为两个人相处的时候出现了一些他们解决不到的问题。或者如果是说到婚姻失败的话，可能只是因为两个人之间出现了一些解决不了的矛盾。天生的缺陷可能是因为营养不足或者医疗不善。
如果一个人可能受到了一些天生的缺陷，可能是因为营养不足或者医疗的一些缺乏。上帝在圣经里面所说的上帝是慈爱的，是怜悯的，是愿意祝福人的。而圣经说的上帝啊，他是慈悲怜爱愿意祝福人的上帝。上帝是不会因为要显出自己的大能而专登去到害人的。上帝绝对不会啊，就是为了显示自己的大能而去害人。我是可以很肯定这一点的。这一点我是非常肯定。所以耶稣指出即将，其实耶稣那句话是指出即将发生的事是会显出上帝的大能。所以耶稣那句话其实是指即将发生的事情而显出上帝的大能。不是这个人盲眼显出上帝的大能，是即将发生的事能够显出上帝的大能。不是说这个人眼瞎这个事情显出上帝的大能，而是即将发生在他身上的事情而显出上帝的大能。是因为上帝的爱，对人的爱，透过耶稣去医好了这个天生盲眼的人。说到的其实是上帝的爱，是上帝透过耶稣去医治好这个天生眼瞎的人。耶稣不单止医好这个人肉身的病，而且耶稣不单止治好了这个人肉体上的病，他也都医好了这个人的心病，而且还医治好了这个人心里的病，医好了这个人一路对他家人那一个破碎的关系，医治好了这个人与家人的一直以来的一种破碎的关系。其实犹太人有一个很特别的看法的，其实犹太人会有一个很特别的看法的，他们觉得如果一个人天生是有缺陷的话，一定是他或者他家人犯罪得罪了上帝。他们可能会，他们会觉得一个人如果他天生有缺陷的话，是因为他得罪了上帝，或者他的家人得罪了上帝。圣经没有说这个 眼盲的人是多少岁，圣经没有很明确的说这个眼瞎的人有年纪是多大，但在圣经里面我们看到就是他的父母说这个人已经是成人了。但我们可以看到圣经里面有提到这个瞎的人的父母说他已经成人了，就是说如果用新约时代标准来说，这个人至少就是13岁以上。所以如果用当时新约时代的标准来说，这个人至少13岁以上。你想想13年以来都看不到东西，想一下13年都看不到东西。不紧要，这个是不是不紧要，这个是天生的嘛， 他可能都能够去到接受。这个可能是个天生的一个疾病，所以他可能比较容易接受。但有一个讲法，人人都是这样说的讲法，困扰着他。但如果再加上一个人人都在讲的那种那个说法去困扰着他的话，我犯了什么罪呢？做什么上帝要这样惩罚我？那就在整天在想，我犯了什么罪？为什么上帝要这样的惩罚我？我出生我就盲的了，我有哪有机会犯过任何罪啊？我生下来就是眼瞎，我哪有机会先去犯罪呢？那是不是我父母做了什么衰事以致搞成我这样呢？那是不是就是说我父母犯了罪，所以导致我成为这样呢？有时候人的心病比人的肉身的患病更加难医治。有时候啊，人的这种心病啊，比人的肉体上的疾病更加难以医治。当耶稣见到人肉身即系患病的时候，他会有一个怜悯人的心去医治他。所以当耶稣看到人肉体上患病的时候，耶稣会有一个怜悯的心去医治。但是医治人的肉身并不是终极的目标，但医治他好他的肉身从来不是耶稣的终极目标。因为我们每个人都知道我们会一日一日的老的衰退的，因为我们都知道我们的肉体会一天一天的老去去衰退，但是反而永恒的生命属天的祝福是更加是重要的，反而永恒属天的祝福是更加的重要。
呢个天生出嚟系睇唔到嘢嘅人，佢嘅父母同样多年嚟一直活喺人哋嘅指指点点歧视嘅目光之下。而同样啊，这个瞎子的父母也是多年以来活在别人的指指点点之下。你谂下，佢哋生咗 B B 出嚟嘅时候，大家好同佢哋高兴噶。你想一下，可能本身呢，他们生下小孩之后，大家都很为他们高兴。但系之后发觉呢个小朋友睇唔到嘢，但却突然发现，哎，这个小孩怎么是瞎的呢？啲人就开始话佢哋就系、是。你哋一定系做咗啲乜嘢事，所以咧得罪咗上帝，令到你哋嘅细路仔咧系睇唔到嘢嘅。那些人就开始说了，指指点点，这些人，你们两个肯定是做错了什么，犯了什么罪，得罪了上帝，导致你的小孩看不到东西。一方面佢哋可能觉得好内疚，自己系咪做咗啲乜嘢，令到自己嘅细路仔咁样咧？所以这对父母可能一方面会很内疚。就真的在想自己是不是做了什么导致了小孩子是瞎的。另一方面，他们都很憎这个小朋友，因为他一出世的时候令到他们整个人生改变过来了，被人去到责骂了，说他们是做了一些上帝不喜悦的事。另一方面，这位父母又可能很憎恨这个小孩，因为他一出生就使得别人指指点点，他们觉得他们做错了事情，犯了罪。我哋有阵时都会听到，即系有啲细路仔出世嘅时候，爸爸妈妈生意唔好，或者有咩长辈系过咗身，就觉得唉，呢个细路仔黑住我哋啊。我们可能有时候也是听过一些故事，就是说一个小孩出生之后呢，那个家庭的生意啊就变得很不好，或者家里的别的长辈就去世了，然后就会说啊，这个小孩呢，那个是刻着是不吉利的什么的。所以呢对父母同样赶佢出去，唔理佢，赶佢出去，你自己乞食啦。所以这对父母呢，就把这个生下来瞎的小孩赶了出门，就让他去自己去乞讨算了。所以当门徒问耶稣呢个问题嘅时候，耶稣佢公开咁样去到答呢一个嘅问题。所以呢，当门徒们问耶稣这个问题的时候呢，耶稣就公开的去回答。耶稣跟他们说，这个人他天生是盲的，不是因为他犯了罪，也都不是因为他父母犯了罪。耶稣就说到，这个人天生是瞎的，不是因为他犯了罪，或者他的父母犯了罪。等了13年了，终于听到了。哇，这句话等了13年，终于听到。令到一个盲眼的人和他周围的人听到个真相。哇，这个真相终于使可以那个瞎的人和周围的人都听到这个真相。你说人讲你就信了吗？但你可能又会问啊，说了就信了吗？但是接着下来所发生的事，去到引证到耶稣讲的事是真的。但接下来发生的事情呢，真的能证明耶稣所说的就是真的。耶稣行了一个从来没有人见过的神迹。耶稣行了一个从来没有人见过的神迹。他医好了一个天生盲眼的人。他医治好了这个天生眼瞎的人。他吐口水在泥里，跟着抹在一个盲眼的人的眼里，跟着叫他你去西罗池里洗眼。耶稣呢就把口水吐到泥上，然后用泥呢就摸那个人的那个眼睛，然后就吩咐那个人去那个希罗池那里洗干净眼睛。他没可能自己去到那个池去盲的，他看不到路的。他不可能自己一个人走去那个池洗的嘛，因为那个人是瞎的嘛，那时候还。所以必定是他身边有人去到好想，即是无论按住好心又好，八卦又好，就陪他一起去那个池里洗眼。所以他必定也是有别的人陪他去洗眼，无论那个人是想帮他也好，是想八卦看事情也好。跟着他的眼就看到东西了，他好翻了，看到东西了。而结果就是洗完之后那个人真的好了，可以看到东西了。你又可能会说，就是会不会啊，当你盲了这么多年，想过这么多方法，突然间有个人在你的眼睛这样做些事情的时候，这么荒谬的事情，接着你会照做？
那你可能又会问，有没有搞错啊？是不是真的？然后瞎了这么多年了，然后这个这么荒谬的方法，有人跟你做的时候，你真的会信？讲真，好多人当佢患咗绝症嘅时候，身边突然间都会有啲人俾一啲嘅好神奇嘅医疗嘅方法，或者好荒谬嘅一啲嘅建议，几唔可信都好，嗰个人都会去尝试去照做噶。但其实啊，如果当一个人真的有绝症的时候呢，如果他遇到一个无论听起来有多荒谬、多不可信的事情，别人跟他说的时候，他都会去尝试的，买个希望吗？买一个希望。所以呢个瞎子，天生盲眼嘅人，佢照做，跟住佢被医好嘅人嘅事，佢被医好咗之后，佢四周围嘅人同啲法利赛人咧，都觉得好惊讶。所以，当这个瞎子呢真的被医好之后啊，他周围的人还有周围一些法利赛人都觉得哇，非常惊讶。我哋识呢个人噶，识咗佢13年噶啦，佢真系天生都系盲眼盲咗13年噶啦噃。哎，那些人会想啊，我们都认识这个瞎子，他真的是瞎了13年了。你可以想象到呢一个被医好咗、天生盲眼嘅人，同埋嗰啲系村民啊，嗰啲系法利赛人，当其时佢哋反应可以有几大？所以大家其实可以真的想象到啊，当这个瞎子被治好之后呢，他周围的人啊，身边的人，还有那些法利赛人，他的反应可能是会有多大？好可惜，啲法利赛人唔系欣赏话啊，真系好怜悯你啦，你终于而家睇翻嘢啦，好开心。但很可惜的是，那些法利赛人呢，不是说很怜悯这个人，也很替他现在可以重见光明，有开心。佢哋一个心就系睇住就系、是，做乜呢个耶稣喺安息日做嘢咁衰啊？他们只看到，哎，怎么这个耶稣在安息日这天去工作呢？佢哋好想揾到耶稣嘅错处，所以就质问呢个盲眼人嘅父母，去到尝试揾到系咪有啲乜嘢事出错啊？所以他们很想找耶稣的错处，所以呢，他就去询问这个眼瞎人的父母，去看一下是不是有一些可以错误找出来。啲法利赛人佢用尽一切方法去到让人怀疑耶稣。这些法利赛啊，用尽一切方法去让人怀疑耶稣。所以佢哋叫呢一个天生盲眼嘅人，佢话：你讲真话去到荣耀上帝啊！所以他们就劝这个眼瞎的人说：“啊，你讲真话，荣耀上帝啊。佢意思话冇理由耶稣系能够荣耀上帝嘅，因为佢犯咗安息日，唔应该做嘢嘛。”他们其实就是觉得耶稣没有理由他能荣耀上帝，因为耶稣在安息日工作了。呢套嘅戏剧嘅高潮嚟啦！但这个戏剧，这个故事的高潮就来在这里就来到了。呢个以前盲眼嘅人，佢话我唔知道头先医我嗰个系咪罪人。这个盲瞎的人他就回复说：“我不知道刚才医治我的这个人算不算是罪人。”我只系知道我嗰阵时系盲嘅，我而家可以睇到嘢啦。他只是回答说：“我只是知道我自己以前是瞎的，但我现在能看到了。呢个被医好咗，以前天生睇唔到嘢嘅人，佢冇机会去读过书，冇乜学识。”这个天生眼瞎的人，他没有什么机会去读书，没什么学识。佢冇深入，冇机会去深入认识过耶稣，因为睇，他也没有什么机会去深入认识耶稣，甚至乎佢连耶稣个样系点佢都唔知噶。也甚至没有看到过耶稣的样子，因为佢遇到耶稣嘅时候，佢仲系盲嘅，佢睇唔到嘢噶。因为他遇到耶稣的时候，他还是个瞎子，他还是没能看到。当佢对眼好翻，佢翻嚟嘅时候，耶稣走咗啦。当他洗完眼好的时候，然后回来的时候，耶稣已经离开了。但系佢系一个亲身嘅经历，但是他从此有了一个亲身的经历，佢有一个即时嘅经历。有一个即时的经历，佢立即可以清清楚楚嘅讲翻出嚟，他可以立刻清清楚楚的说出来。
係冇人可以阻止佢去講出佢自己經歷過嘅事嘅。是沒有人能可以阻止他去說出他的親身的經歷。係佢經歷耶穌嘅故事。是他經歷耶穌的故事。你嘅故事係咩呢？而你的故事又是什麼呢？上帝喺你嘅生命裏面成就咗啲咩呢？上帝在你的生命里面成就过什么呢？上帝怎样改变你的生命呢？而上帝又是怎样改变你的生命的呢？有很多人是需要听到上帝在你身上做了什么的。有很多人啊，是需要听到上帝在你的身上做了什么的事情。没有人是比你更能够去到讲得清楚上帝在你生命所做的事。没有别人可以比你自己更加清楚地去说出上帝在你身上的作为。因为那个故事是你自己的，是你第一手的故事来的。因为那个故事是你属于你的，是你的亲身的经历。用点时间去想下上帝在你的生命里面做过什么呢？好，所以用时间好好的去想一下上帝在你的生命里面有什么作为。是你不是天生盲跟着看到。没错，你可能不是天生瞎然后看到这样的经历。但上帝可能在你的家庭里面去到做过一些事呢？但可能上帝也在你的家庭里面做过别的工作。是你可能患病，上帝不是奇迹地医治好你。没错，可能你患病的时候上帝没有很奇迹般的治好你。但上帝有在你患病的时候跟你同行、哦、但上帝也有在你的患病的时候与你同行。你知道因为上帝改变了你的生命。你知道的，因为上帝改变了你的生命，令到你对生命同埋价值观有了不同的看法，令你对生命，令你的价值观有了不同。无论上帝给了你一个怎样的人生故事，你都要讲出来。所以无论上帝给了你一个怎样的人生的故事，你都要把它说出来。可能是一个很平凡的故事，可能是一个比较平凡的故事，但是平凡的故事却能够触动到人的心。但平凡故事也能触动到人的内心。我鼓励你祈祷，我鼓励大家祷告。你求上帝将三个或者五个需要他的人放在你的心里面。可以祷告上帝将三个或者五个需要你的人放在你的心中。你说、哎、我身边有很多、哦、多过十两只手都数不完、哦、那我可以怎样祈发呢？你可能又会问、啊、我身边很多人需要耶稣、哦、十只手指都数不过来，那我应该要怎么祈祷呢？我感谢主、哦、有这么多人在你身边是能够让你去讲你的故事，为十个祈祷。那我也非常感恩、啊、你身边居然有这么多人是需要上帝听你讲你的见证，那我们也要为这十个人祷告。在你祈祷的时候，上帝预备他们，同时也都预备你。在祷告之中、啊、上帝有在预备他们，而且也在预备着你。你的祈祷可以帮助到你，你用上帝的眼光去爱去怜悯他们。你的祷告、啊、可以帮助到你去用上帝的爱，上帝的怜悯去看待他们。你不要想那么多东西了，也不要再想太多了。你可能觉得哎呀，他听完我讲我的故事的时候，或者我带他来教会之后，那耶稣会怎么对他呢？不要再想太多，哎呀，如果我听完我、他们听完我的见证之后，或者我把他们带到教会之后，耶稣又会怎么对待他们？哎呀，我真的很想问你，你觉得耶稣会怎么对他呢？我反而很想反问一下大家，你又会觉得耶稣会怎么对待他们呢？一个慈爱的耶稣，他会怎么对待那些愿意去到他面前的人呢？慈爱的耶稣会怎样对待愿意来到他面前的人？你看圣经都看过了，大家读圣经其实也读过了，你知道耶稣就是会用他的爱，用他的饶恕，用他的接纳去拥抱那个人。你知道耶稣必会用他的爱，用他的饶恕，用他的接纳去接纳这个人。你被人看到的不是你的天下无敌，你让人看到的
不是你有多天下无敌，而是透过你感受到耶稣明白你的破碎和忧伤，而是透过你去让人感受明白你的破碎忧伤，耶稣明白你的破碎和忧伤，你要透过你的见证让人看到耶稣是明白你的破碎和忧伤，透过你跟人家分享的故事让人家去到耶稣那一度，他自己能够见到耶稣，是透过你的故事让人可以去到耶稣那里，让那个人可以亲自的也看到耶稣，你被人见到你的好的时候也都同样羡慕你的好，你让人看到你的好也让那个人羡慕你的好，当然啦，在那时候你就不要再好像以前那样好像很谦虚那样，哎，哪里是你哪里是你，我哪里好呢，而在这个时候你就不要再像以前一样好像假装很谦虚的一样，哎，哪里好哪里好，是不是我们好啊，因为是耶稣令到我可以更加好啊，没错，不是我们本身自己好，而是耶稣能令我们更好，讲给人家知道，而这你就要把这个告诉别人，我们的人生是充满了问号的，我们的人生都充满了问号，现在要你分享出去的故事不是叫你分享自己有一切的东西的答案，要你分享你的故事不是说要分享你给别人听你有了一切的答案，透过你的故事将个人带到耶稣面前，而你是透过你的故事把那个人带到耶稣面前，等耶稣亲自答那个人，那然后让耶稣亲自回答那个人。 In the name of Christ we pray， 奉基督的名求，阿们阿们。 Welcome to Melbourne Lockdown 6.0，欢迎来到墨尔本的第六次封城。We have a donut day on last Wednesday. 我们上个礼拜三的时候呢，就有那个甜甜圈之日。Which means we have zero case on last Wednesday. 意思其实就是说，我们上个礼拜三的时候呢，是零确诊。Then we have 29 new cases yesterday. 但昨天呢，我们就有了那个29个确诊的个案。How are you doing？ 大家在封城的时候过得怎么样 ？I hope our online service can bring the peace and comfort of Jesus Christ to you。我希望啊，我们的这个网上敬拜呢，可以把耶稣的平安可以带给大家。We may or may not finish lockdown on the coming Thursday。那可能下周四的时候呢，不会宣布解除封城。Signifies our church online ministry team will continue to provide online YouTube service to you. 但我们的圣马提亚堂的网上敬拜小组呢，会一直的去把网上敬拜给大家。Our online ministry team members are Yvonne, Dennis, Ivy, and Joey. 我们的网上敬拜小组的组员有 Yvonne, Ivy, Dennis, 还有 Joey。Let's enjoy our announcement now. 接下来让我们一起观看报告事项。May we all stand and receive the blessing from God.
让我们一同的站立，一同的接受来自于上帝的祝福。May the peace of God, which passes all understanding, keep your hearts and minds in the knowledge and love of God and of His Son Jesus Christ our Lord. 要愿全能的上帝、圣父、圣子、圣灵的福葬在你们中间，永远与你们同在。阿们。阿们。Go in peace to love and serve the Lord. In the name of Christ, Amen. 让大家同声说 Amen.